下美国军机因有毒物质泄漏，周二在韩国机场是紧急的着陆，而上周三呢，美军机也因所谓的故障迫降在台南机场。一周之内，美军机两次在第一岛链进行迫降。美国防长明天将访问韩国，这样的时机也让此次迫降引发了外界猜想。据韩联社报道，当地时间周二下午3:27许，一架美国 F-16 战机因使用的燃料有毒物质联氨泄漏，在韩国全罗南道务安国际机场紧急着陆。当地消防部门派出了消防车辆，目前尚不清楚事故的具体原因和人员伤亡情况。联氨是一种应用广泛的化工原料，常温下呈无色油状液体，具有很高的燃烧热，也可以用作火箭和燃料电池的燃料。美国战机发动机也使用联氨作为应急燃料，保证在发动机油料异常的情况下向战机引擎电气设备提供紧急动力。特约评论员石红认为，此次迫降的 F-16 属于驻韩美军，而 F-16 正是驻韩美军的主力机种。